元音一会，单词全对。今天一个口诀教会你背单词的方法，就是记单词就是记元音。只要掌握 A E I O U 五个元音的发音规则，就能搞定 90% 的英文拼写。元音字母在单词中主要有两种发音，长音和短音。那什么时候发长音呢？什么时候发短音呢？一共有三种情况。第一种，当元音字母后面没有辅音字母堵住它的时候，这时元音字母就会自信地喊出自己的名字，比如字母 E 就会说 E We， 字母 I 就会说 I Hi， 字母 O 就会说 O Go， 这都是长音。第二种，当元音字母被辅音字母堵住了，它被关起来了，这个时候元音字母就会变得弱小不自信，就会发短音，比如字母 A 就会发 A Bag Sad， 字母 E 就会发 A Leg Pet， 字母 I 就会发 A Sit Big， 字母 O 就会发 O Dog Nod， 字母 U 就会发 A UpCut。 还有一种情况，元音字母被辅音字母堵住，但是它喊来了神奇的小 E 来帮忙，这个时候元音字母又变得自信而强大了，它又能发长音了，比如 Lake Take These Chinese Like Ride Nose Home Use Tube。你都学会了吗？学会了，记得给老师点个赞哟。